好，一般上班族对公务员可以照红字休假，真的是已经够羡慕的。但是呢，这边现在似乎觉得公务员的福利不够，打算修改公务人员请假规则，把政务官的年假从7天起这个加码到14天起跳，希望可以延长假期，成为吸引民间人士入阁的诱因。不过呢，各部会首长都说，现在连生病都不敢请假，这样的好意真的心领了。是学生跳舞滥用三级预防工作，目前接教教育出席本台颁奖典礼，行政院长陈冲假日照样得西装笔挺跑行程，院长不放假，官员也跟着啪啪照。现在一个礼拜可以休几天假？有吗？今天不是在这里吗？啊，大概整年都没有休到假吧，6年半吧，全年。对。都没放假，有够辛苦。全球部规划修改公务人员请假规则，未来政务官和地方首长上任未满1年的7天年假，不限年资，全部改为14天。一方面体恤官员辛劳，也利用多几天假当诱因，让政府从民间延揽人才更顺利。最快6月中送交考试院审议。一开始不给他休假，或者给他很短的休假，其实在气氛上哈，台湾话叫 kimochi 来讲哦，并不是很好的。这个我们是有跟主动跟全序部提过这个事情。院长拍拍手，全序部好体贴。不过官员们脸上却没有太多笑容，因为全年无休不是没假可放，而是没人敢放。当然很谢谢了，但是我觉得也不用去特别强调这件事情吧。这个年假的目的可能只是拿来看病用的。我不知道怎么解释啊。就算年假再多，恐怕连生病都不敢请。当政务官为民服务，几乎就是放假绝缘体。全宣布的好意看得到，却很难吃得到。官员们心领了。这是纽西王政台北采访报道。